千万别养太粘人的小狗狗，否则它会每天在门口等你回家。你回来了，今天累不累？在家工作要陪着你，累了就自己趴下休息。怕你自己洗澡不安全要陪着你。你没事吧？睡觉也要陪着你。来给他们凶一个！哇！给他们凶一个！哇！
你别笑。Bless you!